好，最近有没有人咳嗽呢？所以药师最近咳嗽了，然后想要到药局买一款咳嗽药水，却发现啊，怎么全面被下架了呢？而且还在非常短的时间内被令下架，这到底是发生什么一回事呢？所以这一集我们来告诉大家什么是佛口丁，为什么它会被令下架，还有如果我们家中有佛口丁，或是在短期内有服用佛口丁，你应该注意些什么？喜欢我的影片的话，那就继续看下去吧。Hello，大家好，我是数学教师汉娜。这一集我们来聊佛国丁被令下架。好，第一章节我们先来了解什么是佛国丁。佛国丁是一个止咳剂，它可以缓解干咳，它用于成人或2岁以上的儿童，主要是通过咳嗽中心的直接影响来抑制我们大脑内的咳嗽反射。所以，如果你有干咳的话，它是一个非痰咳，喝了佛国丁过后就可以压制我们大脑里面的咳嗽反射，让我们不会想要咳嗽。佛国丁其实在新加坡的使用已经有一个非常长的历史了。它从1993年起就注册在新加坡里使用，还有佛国丁常常会跟其他的药物合成使用。我们来看这张图表可以发现整个系列，就它系列里面的药物都大概含有佛国丁，还有一款非常受欢迎的含糖叫做 Deflam，它里面其实也有含佛国丁当做一个止咳剂，所以这些药品呢，现在从6月起就已经全面的被令下架。好，佛国丁到底出现了什么安全问题呢？在新加坡科学卫生局 HSE 进行彻底调查过后决定把所有佛国丁的产品的注册都取消，还有所有含有佛国丁里面的制药品都保证退出市场。这个来得非常突然，因为它立即于2023年的6月22日立即生效。可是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新加坡科学卫生局HSA 还有其他产品介告咨询委员会 BBAC 商讨后发现使用佛口丁的好处来缓解非痰咳嗽的益处并没有超过如果一个病人想要去动手术而打了这一款让肌肉麻醉还有禁止抽动的药叫做 MMBA，因为这组人如果同时间用过佛口丁再打 MMBA 的话，它出现手术前过敏反应的几率可能会变高，而如果这个过敏反应太过激烈的话，病人有可能会在动手术之前就已经丧命。这一切的报告呢，来自一开始是法国的临床研究Alpha 研究发现，证明了佛口丁和一般非常罕见可是严重的过敏反应，叫做 POA，英文叫做 perioperative anaphylaxis，它是一种过敏反应，导致病人没有办法呼吸，你的呼吸道缩小，然后窒息而死。通常这个 POA 会发生在一个病人在12个月内服用过佛口丁，还有在动手术前打了精神肌肉阻滞剂 MMBA，他们一起使用的时候在进行全身麻醉的时候，APO 会出现的风险就会相对的提高。所以 HSA 发现使用佛口丁的风险超出任何的益处的时候，就决定暂时隔离并扣留所有的佛口丁的产品的资质。可是到最后他们发现佛口丁的益处其实是非常小的，就决定全面从新加坡的市场撤离佛口丁。这来的非常突然，因为所以要是连一罐丢了他是没有买到，咳到要死，一罐咳嗽药水都没有。可是这个行动呢，却符合了国际监管的行动。我们可以看到，大多数的国家，包括欧洲的药品管理局 EMA、澳大利亚的治疗用品管理局 TGA、英国的药品和保健产品监管局 MHRA，还有我们邻国马来西亚国家的药品监管局 MPRA，都全面的已经宣布要撤回所有含佛口丁的产品。那还好的是呢，至此为止HSA 还没有收到任何新加坡人使用过佛口丁还有 MMBA 出现的这个过敏反应，所以我们还是要小心翼翼。虽然我们没有收到，我们不能够排除病例漏报的可能性。
所以现在为止，如果你想要走进社区药局啊，想要买一个含有 Focodin 的咳嗽产品的话，你基本上是找不到的。HSA 已经跟产品的注册人 Innova 合作，撤回所有含 Focodin 的产品，然后会把这些注册全面的取消，停止向药房、诊所或是医疗机构提供这些产品。如果你需要用到 Focodin 的话，那你必须跟你的医生，甚至是你需要动手术的话，跟你的麻醉师商讨，说在接下来的日子里面啊，你是否适合动这个手术，或是否能够继续使用 Focodin。我们的建议是啊，如果你有用过 Focodin，你在接下来的日子里面必须要接受任何的医疗手术的话，你应该先通知你的医生，尤其是你在12个月内啊有用过 Focodin。另外就是，如果你有剩余的 Focodin 的话，你应该要知道怎么样正确与安全的处理。所以要是在这里提醒大家2个好 tip，第一就是你可以把它还到你在做药物回收的药局。第二就是你把它稀释化，然后导进一般排水的系统里面，记得要稀释哦，而不可以把整罐含有药的药瓶丢掉，因为这样子的话，有可能会某些人捡起来喝，然后导致他人受伤或有任何的副作用。还有，如果你在使用过佛定过后，你有任何的过敏反应或者是副作用的话，我们也欢迎你通过 HSA 的这个网站来通报你任何的副作用。每一个人都通报的话，这样子 HSA 就能够集体的来研究这件事情，然后做出相对的安全的反应。好，这一期短视频我就说到这里。如果喜欢摄影药师的影片的话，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并且分享出去，让大家都明白怎么了，佛佛丁怎么这个礼拜全面下架了。创作不易，如果你想要请摄影药师喝一杯咖啡的话，也可以通过以下的链接来请我喝一杯咖啡来鼓励我。希望大家觉得这一集有用。当然，如果你真的咳嗽，像是要是咳到半死的话，你想要买咳嗽药水啊，或是咳嗽药片剂的话，外面还有别的牌子啦，不一定只有佛佛丁可以使用。希望大家不要咳嗽，身体健康。我们下期再见，拜拜。